政府加大无人机的监管力度，无人机的咨询小组和学者表示欢迎。不过有用户担心惹麻烦而却步，业者则认为注册条例不应该要一刀切。那个记者吴良祥的报道。政府将推出无人机注册框架，并规定所有操作大型或专业无人机的人注册执照。此外，政府也正在探讨提高违例者的罚款数额。叫我们注册，你去玩，等下弄到人家哈，很麻烦，要罚款的。政府决定了，我们就不要玩了。以重量来做标准会比较好，一公斤以下就不需要注册，因为一公斤以下的无人机啊，基本上功能有限，他们可能就是不大，不可以飞到太远，或者是高度也有限。在现有条例下，违例者一旦罪成，可面对最高20,000元罚款，或坐牢最长一年，或两者兼施。加重刑罚是有起到了那个阻吓的作用，然后我们应该有一些取缔，更多的取缔活动，能阻止这些非法的无人机的操作。除了协助更快取缔违例者，这将能营造更负责任的无人机飞行环境。政府的宣布和我们正在讨论着的是一致的，有助于促进这个使用者的良好环境。我们也正在讨论着如何提高公众的意识，还有怎样确保公众的安全，以及不会去影响到这个机场还有空军基地的一些正常运作。由于无人机事故频发，12人组成的无人机咨询小组正加快步伐商讨，期望能把原定明年提交的建议能够提前交到政府手上。新传媒新闻记者吴良祥报道。